各位学员，大家好，我是高焕堂高老师，再度感谢您来到我的课堂上。现在我们要进入这一个主题的尾声喽。好，那也就是我们继续的来做个结尾啊。这个主题就是架构设计跟敏捷开发的关系。所以我们在这一个单元的一开头呢，我们就针对架构设计，也就是架构师怎么来支援这一个敏捷的开发，那里头呢我们有强调过很多次的，就是这一个因为在敏捷开发的思想当中，这个架构设计这件事情呢被切成两半，所以分别有不同的团队一个是架构师团队，负责到足够好的架构，一个是开发的团队来负责呢剩下的一些细节的设计。那这个时候呢，其实他只要能够让这一个两个团队能够做很好很有默契的一种沟通，那么就可以的，就可以表现得不错的。好，但是这一个如果两个团队不能表现的有很好的默契，那这样子可能会让这样的合作更加的麻烦带来更多的负面的，可能更不利于这个敏捷的开发团队。所以呢，我们也来想一想如果这一个开发团队没有能力来进行这一个编程以及做细节设计的话，那么该怎么办呢？那我们就提供另外一个想法，就是我们可以让一般的架构设计也能够敏捷起来，意思说我们把敏捷的思想用在架构师团队上。OK， 那这就是我们上一个小回合所谈的一个主题。那我们上一个小回合呢，比较着重的在架构设计跟敏捷的关系也就是让我们的 design is core 可以进行的更好。其中提出来的就是我们可以在 design 这个部分可以针对接口重要的关键部分能够迅速的落实成代码，然后尽快的从代码当中来做检验以及做反馈，来提供给架构师团队来不断的一个迭代，不断的修改这一个架构设计，让它达到相当好的程度。所以呢，就可以减轻开发团队的负担，因此呢也能够让这一个整体的团队敏捷起来。这就是我们的在这边的建议。那么有了架构师团队能够敏捷的，那么如果开发团队也能够敏捷，那岂不是最完美的吗？这就是我们上一节说明的design is core 跟 core is design 两者并不是互相冲突的它是互补的就像阴阳两极，它没有绝对的分阴跟阳它是有时候呢它是阴阳相报的。所以呢，这个架构师跟开发者呢要能够更多的互相合作，更多的沟通，而不是去给他定义出一个很明确的界限即使架构师能够把架构做到足够好，做到相当好，做到非常好，其实都是 OK 的，只要敏捷开发这一边能够跟他搭配就可以了。 OK， 也就是说敏捷开发这一边如果他的能量越好，那么架构师这边的工作就可以减轻，那么如果敏捷开发这边的人员他的设计能量不足，那么我们还是必须要把更多的工作，架构设计的工作，把它放在敏捷架构师这一边。那我们接下来
除了针对架构设计之外，我们还有针对架构师本身之外，我们现在要把重心放在架构师团队咯，因为敏捷呢迭代可以促成架构师团队更多的沟通，内部做更多的沟通，也可以跟开发者沟通，也可以跟业主甚至老板做沟通。好，那我们现在就进入这个主题咯。好，那么基于这个愿景来设计足够好的架构，一般来讲我们都觉得呢，架构师呢他有依据三个角度来设计他的架构。一个就是企业的愿景，就是 vision， 一个是问题，就是企业感觉到现在不舒服的问题。好，然后从愿景跟问题当中，那么就来找出更明确的需求。好，更明确的需求，那有时候需求并不清楚，问题呢可能也不是那么的清楚，愿景可能也都不是那么的清楚，所以呢我们需要有一个迭代的过程。所以架构师呢一开始把重点重要的架构部分，尤其是 I 的部分，就是接口的部分，这个 I 的部分呢把它设计出来，然后呢快速的交给开发者来产出代码，然后呢由测试者呢来进行做测试。所以架构师做 design， 然后这边变成 code， 所以叫做 design is code， 但是并不是把整个设计都做完了才来 coding， 而是呢把重点重要的部分把它设计了之后，就来做 coding 的动作，就来做测试的动作，可以来检验我们的需求，可以来检验我们的问题，可以来检验我们的愿景，以及我们的代码还有架构这之间的这种磨合。那么如果我们的架构我们的代码能够解决这个问题，满足需求，而且能够支援愿景，那就是更好的咯。那如果中间有所不能磨合那我们就继续的做迭代，那由开发者、架构师跟测试者一起来做讨论。那这个就是我所主张的这个敏捷架构师团队的一种运作。 OK， 那这个叫做 design is code， 而且叫敏捷的一种 design is code， 那这个是有它的来源的。那我们也来分享一下著名的敏捷专家就是 George 的一种说法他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架构师，也是一个敏捷专家。那我们来看看在他的观点里头呢，这个架构师到底做了些什么事。他说，身为架构师，我先实现系统里头最艰难的部分也就是最关键的部分然后呢要来先来实现。所以所谓实现的意思呢，就是要变成代码。所以呢架构师在做 design 的时候，先把最困难的部分 difficult parts 最困难的部分、最关键的部分赶快设计好，然后呢交给开发者马上产出代码。 OK 这叫做 implement。 OK， 那他说这个过程叫pioneering， 就是这个先验的过程就是先行的过程。在这个过程当中要检视我的设计理念是不是足够好就是因为设计呢足够好的意思并不是说要足够的完整，而是说这个设计本身到底适合不适合这个愿景，适合不适合这个问题适合不适合这一个需求，也就是要对症下药嘛。就是如果我们今天采用了这个 idea 这样设计的理念根本就不是针对这个问题的，不是针对需求的，也不能支援愿景，表示这个设计的理念并不是足够好。所以足够好的意思就是
这个架构能够解决这个问题，能够满足需求，能够资源愿景，才叫做足够好的。但是我们怎么会知道呢？它足够好呢？所以需要透过迭代的过程啊，也就是把敏捷的思想引进来架构师团队，它就能够让我们产出足够好的，而且甚至相当好的这种架构设计，就叫做啊这个先练的过程。好，先练的过程 ，OK。那么在这个先练的过程实践当中，在这个啊整个啊这个实现的过程，就是 implement， 就是实现到代码的这个过程当中啊，那我们会不断的啊这个重新的修订 refine， 就是我们会重新的去修正我们的这个理念，就是你用什么样的方法，用什么样的架构设计，包括接口是不是用通用性的接口还是不是，那通用性的接口呢到底是哪一种造型等等的，这些要不断的去修正，才能够让我们的架构能够更有效的 make 的这一个满足需求，解决问题，支援企业的长期的愿景， OK。 那这个过程呢是要不断的去修正的啊，直到感觉足够好的，就是觉得这个设计呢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啊，足够好的话就是说能够满足需求，解决问题，还有支援这个愿景，才叫足够好啊。然后呢才让开发团队跟进啊，那这项的设计呢啊设计出来的东西就成为系统架构了啊，就成为系统架构。所以呢这个架构呢就是透过这样的不断的迭代，不断的迭代的过程当中，让架构跟愿景跟问题跟需求可以磨合在一起，那这样子磨合的结果感觉到非常的 OK， 这样叫做足够好 OK。 足够好之后就可以把这个架构呢交给这个开发者去做更多的细节的设计。所以呢我们得出来一个概念，其实在产生架构的过程当中也一直在做迭代，一直都迭代。所以架构来检验老板的愿景，也就是拿老板的愿景来检验架构，然后如果有需要磨合的地方，那么就由设计的团队再来修改。然后呢从这个老板的愿景一直到现实的一种限制条件啊，包括市场的状况，包括我们的市场的能力，包括技术等等的现实跟限制啊，然后这个就变成需求。所以啊针对这一个需求来检验架构，然后愿景来检验架构，一直在这边做一个 iteration， 也就是做迭代。那所以呢就能够产出一个啊足够好的一个设计，就是叫做架构 OK 的足够好的设计呢，那就是可以解决这个需求的问题，然后满足老板的愿景。所以呢这样的一个足够好的架构我们就称为 simple solution， 就是还没有很多细节的设计进来，所以就整体而言这个 solution 呢还算是一个 simple solution。 好，它是来自迭代的过程，所以这边说明了这个 simple solution 呢本身也是来自迭代的过程。所以呢我们的架构设计也需要有敏捷的思想进来才是合理的啊。所以架构师在设计出这个足够好的设计的时候，其实已经经过了无数次的这个心智上的敏捷迭代了。其实他已经如果能够让架构师团队拥有更多的敏捷的思想，那这个架构设计会做得更好。好，那我们现在就来做个结论咯，把这个整个我们这整个单元做个帮你复习咯啊。所以第一个我们要善用代码造型啊，就是因为架构设计呢
被分为被这一个敏捷的开发把它切为这一个架构跟设计两段，所以我们就必须把足够好的架构跟详细的设计呢把它整合起来。那么这两个之间怎么互相衔接呢？最重要的就是尤其是接口的部分，所以我们用我们的 EIT 的这一个代码造型来做这一个沟通的工具。所以有什么方法可以有效而清晰的明确定义这个接口设计呢？答案就是 EIT 的代码造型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说明在敏捷中它是架构部分就到足够好就好了，详细的部分就交给这个开发阶段所以呢我们就应用这个 EIT 的代码造型，就能够既有高度的精确性，而能够把足够好的架构来传达给开发者，让他继续的做这个详细的设计所以对于架构师而言呢，我们主要能够清晰的描述我们的这个架构设计，我们就随着这个敏捷的互相的切磋而达到这个足够好的设计境界也就是说如果我们能够有清晰的表述，即使呢我们的架构设计并没有达到足够好，其实呢也可以在敏捷的迭代过程当中来达成它的目标，就是能够修正到更好。那因为代码造型本身就是开发者常用的词汇，所以呢架构师用这种词汇来跟开发者沟通，就可以提升了双方的共识，因此呢开发者很容易理解架构设计的意涵，因此呢也能够大幅提升开发者的效率，因为开发者呢不用去猜测，他可以很精确的来做他自己的延续性的这样的一个细部设计 OK 好，那这样子也能够让开发者呢跟架构师都能够配合需求的变更来做架构的创新然后这一个随之改变这个细节设计，那整体的团队的敏捷性就大幅提升咯。所以就开发者而言呢，架构师就像妈妈使用这个开发者的语言来跟他交谈，那么一方面也能够传达更清晰这个架构设计师的意图，一方面也能够帮助开发者提升他的设计能力所以呢让开发者呢也能熟悉从简单的代码造型出发，然后像堆积木一样逐渐培养出从简单中组合出复杂的能力。好，那么善用这个 EIT 造型来提升敏捷性那我们就稍微说明一下，自从1996年 Java 出来之后， Interface 呢变成 Java 语言的关键字，就是 keyword， 因此呢这个接口呢已经提升了，跟类是同位接了它不再隐藏在类的造型里头，这意味着我们可以设计更大的代码造型来包容这个类和接口两种元素也就是 EIT 这个包容的类以及接口两种元素，而不是把接口放在类里头。所以呢我高焕堂高老师呢就将三个类造型组合在一起成为更大的 EIT 造型。那么 EIT 造型的焦点在接口，至于 E 跟 T 只是配角而已因为架构师最重要的只是表达这个接口的定义，表达接口的设计所以系统的接口呢可能本来就存在的，而接口的设计呢定义跟表述是架构师的核心的职责，那如果不是本来就存在，这也可以引导架构师去做创造咯因此呢 EIT 造型呢可以协助架构师来清晰的表达架构，甚至引导架构师呢去做创意，尤其是初级的架构师。
一旦架构师呢会应用 EID 造型来表示出它的接口，那么一方面架构师又能弹性的搭配敏捷的开发来切割这个系统，例如说我们在上个小单元里头提到过的用 use case 方式来缩小工作范围，提高效率，因此呢就能够让我们的开发团队大幅的提升它的效率和敏捷性啊，也就是一方面用 use case 来厘清用户的需求，一方面用 use case 来切割系统缩小的每次迭代的工作范围以及交付检测的目标，再来用这一个 EIT 的造型来表述出这个接口来整合这些系统，那么就整个啊系统的架构的这个啊弹性就会变大了，因为它创造的重构的自由空间啊，我们有提到过我们架构师很重要的要创造架构的这一个决策的未来性啊，那就是给自己创造的巨大的弹性的重构的空间，因此呢就能够大幅提升这个啊团队的敏捷性。虽然从代码来看 EIT 三个是同位阶的，但是从架构师的角度看 I 是主角， E 跟 T 是配角啊，搭配两个配角才能够将 I 表述的清楚，这就是我们 EIT 的重点，在这里帮你做个复习而已。所以由于 EIT 造型呢它只是对类造型的一种扩大，所以类已有的基础都被保留了，所以啊，只要利用类造型既有的机制就能够将 EIT 组合起来了。所以我们就可以做一个结论咯， EIT 可以表现出啊这个宇宙中所有的软件啊，因为这一个我们 EIT 可以做无限多种组合，这个组合的机制是来自类原有的机制，并没有把它删除了 OK。 所以呢 EIT 可以提供更宏观的整体观，更容易重构来迅速啊从这个简单中组合出复杂，其中的重点都是来自于 I。 有了 I 的明确定义之后，它就很容易的重构，也很容易的组合，叫做分合自如啊。所以EIT 的造型创造的这一个架构师以及开发者之间共同的感觉，一致的心灵，所以 EIT 造型是软件产业30年来有机会提升系统设计的基本模块。就说自从1980年代类造型之后，我们到今天才终于再把它扩大到这个 EIT 造型。所以呢让系统分析师跟架构师呢啊，适合呢用 EIT 造型来思考设计，然后呢表达设计，然后呢给开发者呢迅速落实成为代码，这样子无论是分析者或是架构设计师都能够获得的敏捷力就能够有更高的敏捷性啊。 EIT 造型的 I 也可以成为团队的分工界限，例如说这一个啊强龙就做 E 跟 I 的部分就成为框架，那么也提供了接口让地头蛇来写 T 来落实成为 APP 的代码。所以 EIT 的造型可以产出的啊，可以有这个框架，也可以是 APP 啊，可以实现今天我们大家在应用商城上面所看到的强龙地头蛇的一个基本商业模式。所以无论架构师、开发者或者是 API 的制定者， EIT 造型都是他们心中共同的感觉，一致的心灵啊，因此就成为系统设计跟实践的一个共通的基本模块。大家可以像堆积木一样，从简单的一个 EIT 造型然后把它组合出复杂啊。一旦架构师善于运用 EIT 造型来表述出 I， 那么架构师又能够弹性的配合这个敏捷缩小范围提高效率，这刚刚说过了，
再重复一次而已。另外一方面，开发者又能够直接对应到语言的 interface 的关键字，那么就会一以贯之啊，就会啊形成一个很流畅的一个合作的工作模式，那大大的提高这个开发者的敏捷性以及他的效率，也提高了整个团队的工作效率以及他的敏捷力。OK， 好，那我在这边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